世間上對婚姻制度最大的殺手是什麼呢？根據美國的心理學家，其實呢他發覺最大的殺手呢，婚姻的制度，一男一女，一夫一妻，一生一世，最大的殺手，最大的挑戰呢，其實就是來自婚外情。而婚外情之中呢，最主要的來源是什麼呢？就是辦公室戀情。為什麼呢？因為我們工時很長，其實每一日陪住我們最多的就是同事，最了解的就是同事。